鸵鸟为什么会上吊呢？你们看嘛，之前粉丝说我们的鸵鸟又上吊了一只，这一只鸵鸟差不多有200斤左右，又够我们吃上好几天了。它们上吊的原因可能是这样子的，由于天气比较热的原因，我怕不要把它们热死在里面了，于是我就在它们的房顶上随随便便的拉了一块花油布，这块花油布是用铁丝拉的，后面风吹日晒的，这块花油布就烂掉了，里面挂了很多铁丝，我们也没有注意到这个问题。鸵鸟可能从这儿过路的时候就把铁丝缠到脑壳上面了，它长了个脑壳就跟没长似的，它就只会使劲的往后面扯，就把自己扯嗝屁了。这个球形屋原装的那块帆布它是比较厚的，而且它还不是很通风，盖上去可能会有点热。我们现在把它盖上去了以后把底脚给它翻起来，给它多留点通风口，应该问题也不是很大哦。反正过几天要是再热死那么2只的话，我们又有鸵鸟肉可以吃了，就是家里面的冰箱可能有点不够。鸵鸟肉的肉质吃起来和牛肉差不多，但是它的口感要比牛肉嫩很多。本来今天说吃鱼的，奈何那个鸵鸟非要给我们加个餐。今天西格给我们带来了个好消息，西格之前是我们农场的常驻人员，后来我们线上有个美女粉丝看上他了，问我要了他的联系方式，结果西格第2天就跟那个美女跑了，跑出去1年多的时间，第一次回娘家，娃儿就这么大了，我真的是万万没想到啊！小家伙长得特别好，像个铁疙瘩似的。我们农场之前也举办过集体婚礼，我们这个农场男男女女的，不管是在农场里面结了婚的，还是通过农场认识回家结婚了的，给我们通报过的，差不多都已经有20多对，当然还有很多没有给我们通报，我们还不晓得的，加起来可能就不止了吼。感谢农场这个平台，让我遇见了小花最后还有了我们的结晶。祝在农场所有的单身人士找到自己的归属。快来拍它，快来拍它。这个是从我们农场结婚出去的小花鼠和阿拉桑，阿拉桑是先到的农场，小花鼠是后面过来的。这2个人在农场里面认识了以后，每天就跟神雕侠侣似的形影不离。农场里面很多单身狗吃了他们1年的狗粮，他们2个选择在农场里面结了婚以后，回到了老家，过上了他们梦寐以求的田园生活。农场里面那种无压力的生活方式下，还真的比较适合耍朋友。当然，优秀的男人和优秀的女人走到什么地方都不得缺，只是在我们这个农场里面曝光率可能会高那么一点点，大家的选择性呢也会更多一点点。就像我们洁癖哥的弟弟二娃，线上也有非常多的美女粉丝追求他，二娃是一个都没有同意，全靠洁癖哥洗脑洗得好。他经常给二娃灌输山下的女人是老虎的思想，男人要以事业为重，搞得二娃现在都不敢耍朋友了。还有农场这段时间新来的小龙也是，他不光是个退伍军人，而且水电工、木匠、泥瓦匠也是样样的精通。线上也有一帮子的美女粉丝，一天到晚的吵着闹着要找他耍朋友，结果那帮美女粉丝全是打嘴炮的。我反正认为，在耍朋友这件事情上面，遇到合适的了，该耍就耍，该分手就分手，坦荡荡，不要你死我活的纠缠不休就好了。该搞事业的时候也要搞事业，如果说能在搞事业的时候遇到一个能支持你事业的人，那也是非常好的。谈恋爱才是男女出生这个社会的必修课程，男人只有被女人伤了之后才会成长，多耍几个能够伤害你的女人，才会让你心里变得更强大。给大家分享一个我一个人在山上的时候的爱情故事。我一个人在山上生活了第2年的时候，我的直播间里面有一个女人，她突然加了我的联系方式，她说她是加拿大人，以前在中国留学，北京清华中文系的留学生，而且她还给我发了她的照片，长得确实漂亮。我那天直播都没有播了，我就专心的跟她聊天，从早上聊到了晚上，我就想听一下她的声音，检查一下她的中文发音准不准确。结果我给她打个电话过去，她就给我挂了。她说她感冒了，嗓子不舒服，我也就相信了，因为那个时候我明显感觉我脑壳已经不够用了，脑壳里面装的根本就不是老水，装的是豆腐渣。我又跟她聊天聊到了大半夜，我又想着能不能开个视频看一下噻，结果她还是给我挂了。于是我就开始怀疑，我就把她发给我的照片放在网络上面搜索了一下，我的天哪，原来是维多利亚秘密里面的超级名模。我那个时候恍然大悟，我从早上8点钟聊到晚上5点钟的人，是男人是女人，甚至是不是人我都不清楚。我也没有想那么多，我就直接把他拉黑了，因为真相有可能很残酷，我如果非要去了解真相的话，有可能还会伤害到自己。从此以后我走到什么地方我都可以吹牛，说我的前女友是维多利亚秘密里面的超模，因为那一天她给我恋爱的感觉那是非常真实的。经过这件事情以后，我就对网恋产生了阴影，从此我就陷入了每天努力工作的状态，争取有一天我也能配得上世界名模噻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个地方了，各位线上股友们，看完视频之后不要忘了点赞加关注，我们就明天见了， Goodbye。